史上最耐撕。大唐农药就快要结束了，武力大甜甜的热度可是史无前例的蹭蹭往上涨呢。对比以前万年一副生无可恋点 JPG 加我就是主角我就是拽的模样，现在的演技可谓是简直逆天啊，就算在直播中也是一股清流，耿直格肉上身的大甜甜擦脸的时候还不忘先从盖子上沾着的先开始，如此勤俭节约的富豪田这次算是彻底洗白白了，连同款的发带、口红、洗面奶都成了平民爆款系列，瞬间引来大批路转粉，化身为实力种草机，颇有新一代代购女王的风范。作为一揽豪牌的时尚 icon， 大甜甜也是经历了从影楼少女到时尚女王的脱胎换骨啊！在机场 look 中，黑漆漆的长靴下尽显白白嫩嫩的大美腿，尽管与一众小花们纷纷撞衫白色飞行员夹克，也无法遮挡武力甜甜的另类穿搭法。妹子似乎终于找到了正确的穿衣打开方式。话说回来，大甜甜此次能够变美变白白，还得要感谢队友的神助攻。在大唐农药中，嘉伦小哥哥饰演的醋王广平演技收放自如，情话技能 max 到爆，素到不能再素的笑容更是迷倒一大片广平王妃，顺利成为七亿女性心中的新晋老公啊。从默默无闻的路人甲到红遍大江南北的高颜值小生，就是这么傲娇的花十年都捧不火的大甜甜一搭就红，不得不说这对虐恋 CP 真是虐得值啊。小哥哥的时尚功力也是让奈斯姐我春心风动，黑色棒球外套内搭灰色字母 D， 刘海软软的搭在俊俏的额头上，暖暖的小眼神仿佛藏匿着星辰大海，少年郎般的荷尔蒙一触即发，周边小花花与粉丝们打招呼也不忘撩一撩一众小老婆们，即使戴着口罩魅力值依然爆表呀。在大片拍摄中，那小肉体沉浸在少女心炸裂的粉色光影里，眼神冷静凌厉，手揣裤兜轻抚下巴的模样简直禁欲到犯规。此时奈斯姐已在休克中，这样实力派的小鲜肉请再给我来一打。